Hello，大家好，我是49号陈柏祥。那今天呢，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学习辅助犬。什么是学习辅助犬呢？学习辅助犬它就是经过训练，然后在教育环境当中协助学生学习的一种犬只。那它的作用包含了知识学习、情绪安定跟社交活动。那它跟一般的导盲犬或者是情绪服务犬它不太一样。它的最主要任务是教育以及学习的支持。那我们常见的地点会是在学校、图书馆跟特教环境。那我们来详细讲一下学习辅助犬它到底有什么样子的功能。第一个，它可以帮助我们让孩子们的情绪更加稳定。狗狗们呢，它能够稳定学生的情绪，它能够减轻掉考试以及社交的压力。那它也能够提供一种情感的支持，让学生感受到被接纳跟信任这有助于就是提升他的安全感。那再来就是它能够调节我们的情绪。我们在愤怒跟紧张的时候，其实我们跟狗狗互动更能够平复我们本身的情绪。来，第二个就是我们可以提升我们的学习动机。在有一个叫做阅读辅助计划当中学生如果朗读给狗狗听的时候，它相比跟朗读给人听，它本身的情绪能够更加放松。那如果更加放松的话呢，它的言语的流畅度就会有显著的提升。那再来就是有狗狗的陪伴它会让学生更愿意参加活动，那可以减少逃避学习的状况发生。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可以增进我们的社交能力。如果把狗狗当成是话题中心的话，它能够帮助比较害羞或是比较语言障碍的孩子，他更愿意主动开口，因为讨论的对象不是他自己，也不是其他人。然后再来就是它可以增强同理心跟关怀能力，学生更能够观察，然后学习照顾跟尊重生命，然后可以更能够改善同侪关系，跟狗狗的互动跟狗狗共同活动当中，它可以跟其他的孩子培养合作以及互助的精神。那再来就是可以建立责任感，它可以在照顾跟互动当中建立他们的自律以及自信心。那学习辅助犬它会应用在什么样的情境下呢？那第一个就是阅读辅助犬。就我们刚刚有讲到，就是它如果朗读给狗狗听的话，它可以降低它自己的压力。那再来就是特教支持，它可以协助 ASD 以及 ADHD 的孩子练习情绪的调节。在愤怒或紧张的时候，就是能够比较快的平复。然后再来就是课时活动当中，例如说生命教育啦，以及社交练习等等的。跟大家介绍一下学习辅助犬的训练以及工作流程。第一个是它的选犬阶段，它在选犬阶段的时候就要挑选比较个性比较亲人、反应稳定，然后反应温和的犬只例如拉布拉多跟黄金猎犬想必大家应该都有看过那个可鲁的故事。可鲁就是非常稳定，然后也不会乱叫之类的。那在训练阶段他要接受6个月到1年的训练。然后第一个他要学习他的基本指令，那再就是我们要稳定他的情绪，以及让他适应教室的环境大家也知道，就是有时候教室会比较吵闹一点但对于有些狗狗来讲，这种吵闹的环境它会不安，会乱叫但这就是它在训练过程当中，我们要稳定它的情绪，让它适应这个环境，然后并且也要模拟它跟学生互动的情形。那再来就是我们进入校园前的话，我们也要评估这个狗狗它适不适合进入校园。所以说它要通过行为检测以及安全检查，确保狗狗们能够安全友善的参加教育活动。那实际工作模式呢，就是我们有训练师或者是老师他会陪同进入教室，参与阅读啦、情绪支持、生命教育等活动。前面讲了这么多学习辅助犬的好处，那我们来讲一下学习辅助犬有什么样子的挑战好了。在实务跟管理层面上第一个犬只训练成本非常高。我们刚刚讲6个月到1年才能够养出一只狗，而且通常这种都是1对1的，很难都是1对多上去可以照顾一次训练出这么多狗。那再来就是它的维护以及照护需求绝对跟一般的狗狗不太一样。
所以说它包含了饮食啦、健康检查、学习时间等都要给它一些特殊的环境。好，那再来就是场地限制，不是所有的学校都适合，它都有足够卫生的场域让狗狗们活动。再来就是制度跟安全层面，目前的法规啊没有非常的明确，所以说并没有一个 SOP 跟标准的流程对于学习辅助犬方面。那再来就是安全跟卫生的疑虑，好像有些狗狗会有些学生会过敏或者是说他会害怕狗狗甚至就是会不会有虽然训练好了，但是有犬只攻击的风险这都要纳入考量当中。那再来责任归属其实是不明确的。如果说真的发生了像我们刚刚讲的一个狗攻击的意外，那这个法律责任问题是谁要负呢？再来就是教育人员跟家长的态度，可能家长或老师会担心我们刚刚讲的安全啦、卫生的问题，或者是说怕狗狗会影响课堂秩序。好，那再来就是部分我们讲的社会接受度有些文化背景啊，对于宠物进入校园，它其实是保持一个保守的状态，所以说这种社会接受度它很需要提升。再来就是犬只福祉的部分人会有压力，狗狗当然也会有，然后过多的互动啊，其实会造成狗狗的压力。然后再来就是它需要适时的休息以及照顾。好，我的分享就大概到这边，谢谢大家。